恭喜大家新年好！欢迎收看村民太妃，我是陈美珍。今日年初10咯，唔知恁个乡亲朋友啊，新庄年时有属于行行了了的无哦？今日村民太妃节目呢，来到云林嘅农业博览会，我哋所在位所喺到富米嘅农博公园哦。今年在富米糖厂嘅台糖嘅甘蔗叶哦，不过你啊看嘢係清江嘅农博公园，背後咧聽紅色嘅建築物呢，響水果上嘅紙上嘅搭起落嘅農民最大嘅總統府哦。到底呀農民最大嘅總統府做主題展講嘅農業博覽會，而且展現嘅係乜嘅呢？想等下嚟到你嘅農博公園點樣度，有請到你嘅雲林縣長蘇志芬老大家嚟扮演，順沙講清楚。開會了！到了占地17.8公顷嘅農博公園地位度哦，有4個億嘅面積係像用人工河嘅方式打造出嚟嘅水嘅環境哦，做到啦水順呢，向出到南台灣嗰種小農日頭，吹到那溜溜嘅風哦，講呢，嚟向水比你雲林種出嚟嘅，清香嘅台灣咖啡啊，真嘅係非常非常嘅香酥哦。唔過呢先嚟邀請到你嘅雲林縣嘅縣長蘇志芬蘇縣長，先請就先跟大家拜個晚年。大家好，新年快樂！好，新年快樂！好，那縣長，我們感受到這場農博活動，從一進來到這整個環境的營造，它有很濃厚的這種理想的性格或者這種文化的氛圍，跟一般我們這種馬上要到來這種元宵節的活動啦，或者中秋節的活動，感覺很不一樣哦。那這是一場什麼樣的農博呢？當初我們辦這個活動的時候，我們就把它定位，它不是嘉年華啊，它是博覽會啊。那博覽會的話，通常我們會把它界定，它有2種元素哈。第一種元素的話，它就是必須要檢討，好，要有檢討能力，就是比較多個過去或對現狀，它有檢討。那麼對未來呢，它也必須提出願景。那麼如果符合這2大元素的話，那麼這個活動就界定它就是個博覽會。但是我們也知道，就是博覽會它會比較冷門。因為它畢竟不像嘉年華，像燈會它有璀璨的啦，還有一些什麼商業活動。好，那我們先來看一段新聞影片，來介紹一下這個台灣第一場，也是雲林第一場，具有對土地、對環境、對農業、對永續的生態有反省能力嘅一個農業博覽會。今年呢係年初4，希望大家呢喺新的一年能做得是到幸福健康。大家希望我哋是在長菜地度呢，300率100係對人民來嘅，總有呢有1/4，嘛係對人民生產呢。故所今年生產東西嘅方式呢，就結合唔同嘅健康。一下呢，我哋就來到雲林縣動態舉辦嘅農業博覽會嘅現場，我對大家來了解今年對待農業和個土地嘅方式。這塊土地它本來是種甘蔗的，是比較酸化的土地。我們拿到這塊地之後，首先做的就是養地的工作。好，我們把這塊基地當作環境洗腎機。虎尾所在的地方是台灣成圈數率最高的地方。那我們透過把附近的一些生活廢水、農業回歸水引到我們整個基地來，透過近自然式的過濾方式，再出去的水是可以再澆灌、再利用的。那整個基地透過我們這種近自然式的過濾，生態回來了。土地養得更肥沃了，我們來放水之後來了17種的水鳥，只要能夠友善土地，我們就可以幸福未來。營造出來這麼漂亮的環境，其實是我們大家都可以一起來做的。雲林嘅農業博覽會希望有一種農業嘅藝術嘅創意嘅體驗藝術，歡迎客來到也看到農村馬祖嘅輕時尚。喺主要展館當中，還有一座用2000嘅紙箱嘅戲嘅總統府，裡部係咧係中國農地嘅廣田人。這館叫總統府。那我們這一館是用照片在說故事哈。甲分紅地多哈，其實是農民讓我們當皇帝的。我們怎樣當一個健康的皇帝，其實農民最清楚。他要用多少藥，什麼時候停藥，其實他心裡是最明白的。我們希望透過這樣子的總統府來對農民表示敬意。我們說誰知盤中餐，粒粒皆辛苦，農民真的是很辛苦。那農民也會感到很驕傲，就是我不是總統，但是我可以在總統府被看見，其實農民也感到非常的驕傲。呀吼呀吼！
看舞台戏係農業沙批輕重要嘅娛樂，故所睇農業博覽會，除咗同農業相關嘅主題館以外，現場還有各式各樣嘅表演，其中還有一撮這舞台戲多功減樣嘅武俠嘅動作來戲嘅建築哦。我们这一个时尚伸展台是一个户外美术馆，它主要的构想是1851年万国博览会的水晶宫。那建筑是融合布袋戏、苦海女神龙建招的设计构想，把它结合在一起。其实布袋戏是我们在农收之后很棒一个谢天的庶民艺术表演。那我们把两个东西结合在一起，呈现出来是一个农业很时尚、很艺术的表演风格。一擺園林農業博覽會有好看的，有好吃的，嘛有好料的。活動一直會延續到3月初6，大家有閒的時間我來行聊聊啊哦。雲林農博迎新春，祝咱大家大團圓。雲林農博內底真歡喜，各布袋戲，互咱大家大賺錢咯。邀請大家來這過新年，農博歡迎大家，謝謝。新闻样片亲米，还有黑跳花鼓，然后好热闹哦。那我们知道农博从2013年12月25号到2014年3月6号，总共72天。可是这短短72天活动，却是花掉我们3年的时间啊，3年铸一件，3年4亿5千万来打造。其实我相信重点不在那4亿5千万，是在那3年。可以先请我们的这个苏县长跟我们讲一下吗？就说。前面这3年，你们究竟在花什么样的功夫，想要做什么样的事情？在这一次农博里面，我们可以看得到。农博来讲，现在我们处的这个地方，它是个主基地哈。那这个3年多形成的过程来讲的话，就是你到底要把农博是界定只有在主基地或者就是说你要就是散布到全县的每一个角落哈。那我们后来的话把它定义，这3年来的话，后来我们就把它定义为云林县就像一块大画布这个画布都是我们要展现农业博览会我们的基地哈那也希望是把农村的样态透过农业博览会把它展现出来，那也找回在地的自信。但是我们说找回在地的自信，或是找回在地的力量，有点抽象。对，你还是必须很具体的把它展现出来哈。就比如讲的话，在这个3年形成的过程里面那比如讲说我们有艺术家的话，那么他有画了一只农夫的脚。那么这位艺术家的话，当初我要说服他说他把这一只农夫的脚那么要放在某一个据点。他来帮我们展现一些在地的力量。就是这一只农夫的脚吗？对，就这一只农夫的脚，就是这一只农夫的脚。但是当初我要游说这位艺术家的时候，其实也花了一些心力。对因为那还有的话，你到底要用什么样的建材？那要放在什么的位置？那我觉得这个3年来的话，因为农博的话它是一个全县的。它有100多个亮点，所以几乎是每一个亮点，我们都必须细细去思量细细去讨论。对那这个过程呢，还有包括说你要用什么的艺术的形式去展现，那么你的软体内容到底是怎么样？所以我觉得是这样子，就是农博其实比较困难的一点是，你要展现的软体到底是。要具体要怎么样去呈现出来，是这个部分在困难，是那个部分在开始困难。但是我觉得说，我第一眼看到的困难是在于说，我们这个17.8公顷的农博公园，它原来是一个日治时候是个空军的基地，后来是台糖的甘蔗田，那甘蔗田其实长期的种植单一的作物，其实土地酸化的非常严重，我们说它是一块恶地，可是看这个恶地现在看起来，哇，这个山明水秀就是说，这个。花木扶疏，其实这环境其实在3年的养地的过程，是不是也是耗费了很多这个，譬如说用什么样的方式去养地，用什么样的方式去展现那其实好像也是一个非常这个集思广益很困难的一个过程那原来这块我们把它称为恶地，是因为它很难长出作物也就是说我把这块地送给你，农民也不见得要，因为它没办法长出好的作物那因为里面的话一点水都没有。一点水都没有，可是我们现在看起来这个水的环境其实非常非常自然，而且浑然天成，觉得这本来好像就是一块很美丽的湿地啊。对它就是不止。这水从哪里来的？
它水的话就从邻近的比如讲说水沟臭水高矮水，还有邻近社区的生活的那个排放的水我们就把邻近的水的话就尽量的收集那么经过自然的净化、自然的过滤的话，那么就形成的话，现在我们看到这个水那这个水的话就变成一条流域，在农博基地里面它变成一条流域，那我就把这条河的话就取一个名字叫塞纳河。塞纳河，云林的塞纳河。对，为什么把它取作塞纳河？就是说最高来对塞流流水，然后经过绿化、净化以后干净以后，然后变成一条漂亮的、很浪漫的一条流域，所以我就把它称为叫做塞纳河。所以这塞纳河要经过这个我们现场解释之后，他说原来它还有在这样的故事在里面。对我们就知道，因为有水的话，它就会带来生命是那因为有水的话，它生态也会改变，所以现在有很多的生物也会来了。对我们看什么大白鹭啦、红冠秧鸡啦，这小鸟吱吱喳喳到处都是。对对对，那有新的生命力来了以后，你就会看到树木也长高了树木也长大，所以你看在这个季节的时候也来夹那个可怜苦楝花，对，苦楝树的一个可怜剂，所以它这边也可以采果果，那这边又有干净的水，那新的生命就来了，所以整个的园区的话看起来就非常的宜人。是。那刚刚我们现场也在前面讲说，其实博览会其实要有这检讨的那也要就提出愿景。那我知道说，其实在检讨过程里面，我们其实检讨了蛮多东西，譬如说像食品安全啦，食物的碳足迹啦，或者说这个食物历险记，甚至动物的福利等等动物的这个动物权等等那其实我知道这边有一个碳汇林场，它其实讲的是碳足迹的东西，其实跟整个现在全球暖化的这整个环境的议题是扣在一起的。那可以跟我们讲一下吗？就说在我们这样的一个检讨的里面，为什么这碳汇林场它是这么样的重要？全台湾的话，比如我们讲说二氧化碳大概有1/4的话是在我们云林县的上空那因为我们这边有个石油的上中下游裂解的重石化工业在这里，都在这边。对对那我们就在这几年的话就推平地造林，就种了很多的树。我们现在大概是全世界里全台湾所有的县市推平地造林，我们是推的最多的。我们目前在平地造林上有1109公顷。那这1109公頃，它原本是譬如说是酸化，或者说是地层下陷或者盐化土地，是这样子的吗？平地造林的田地大部分都集中在土地盐化就是咱咧讲的是讲到挖海口的所在，比如讲说麦寮啦、台西啦，或者是东势、包中那一块平地造林。那平地造林，我们是希望透过平地造林的话，除了改变地景以外，那也可以净化空气，可以带给我们另外一种生活的样态。所以但是问题，我们在推广这个平地造林的过程，我们也希望能够告诉世人，就是碳汇的重要性。在这场农博里面呢，其实呢也把这个教育扎根的工作做得很扎实我们看到这边有这个针对中年级或者是高年级的这种这农博的实务历险的学习单我知道云林县政府还有做一个工作，就是说跟国内这个动画的公司文创产业结合，做了一系列的这个农博的演小妹的这个动画，让小朋友们从幼稚园开始就可以看得懂这个 CO2 这个碳化或者说这个全球暖化议题。这个是不是你们在这3年过程当中也想到了说其实向下扎根的重要性，做了这么多的这种基础扎根的工作？这几年的话，我们现在校园的话是推有机菜圃。因为毕竟这里不是都会地区，这边是乡下地区。那么乡下地方来讲，我们要找土地，就人要踩在泥土这一大片土地来讲，对我们来讲是比较容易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首先的话，在校园里就推有机菜园。我们希望就是说，小孩子的话，他可以小孩子啦，还有家长啦，还有包括学校老师，他们可以共同去种植一块有机菜园。好，那么这个有机菜园除了说对人的健康以外，那么对土地也有重新的认识。好，那也可以吃到好的食物。好，那这从亲身作为来讲的话，再加上演小妹的卡通影片，让小孩子的话，他有可以双重的去认识他，那双重的去接触他，去了解他。那么从有机菜园完以后，再来我们就进阶，在学校又推有机校园，就是从生活、从环境的营造，让小朋友从小就建立这样的一个整体的思维逻辑，这样子。对，那小朋友的话，除了跟小小的动物在一起以外，他还要去照顾小动物。所以我们农博的话有个快乐牧场这个快乐牧场的话就告诉人们，就是说你要饲养不管是2只脚还是4只脚来讲的话，你就应该
给他一个最安全的、最舒适的环境。那么他长大了以后的话，他可以跟人类的相处来讲的话，他会更和谐。那刚刚我们的县长也有讲到，就是说，其实，在农博里面呢，在比较风头水尾的地方，花了这种平地造林去养地很多。那我们接下来再看下面一支这个新闻影片，讲到那个云林的口湖乡哈，口湖乡算是这个副展场嘛哈。那口湖乡的故事又是什么呢？想先谈谈新闻记者样片去了解一下。一撮一撮的tomato从葡萄样的瓜体棚架的风，看起来实在真吓人。佢有咧青浪漫的名嘅，好多玫瑰tomato。名嘅虽然真正，唔过成种嘅地方，沙地天层下陷，还个土质盐化、天盐村嘅云林县口湖乡嘅水江村。其实土壤它有它一定的生物迹象，你像我的土壤里面，它有蚯蚓，那是天然的。它对我们的植物并没有什么害处，反而是好处比较多。我觉得说你要跟土壤、跟人还是一样，要与人为善，你处处结好缘，其实你会得到比较好的回报。阿水哥用好好对待土地的想法，花了19年的时间同土地共下生活，也对风头水面研发天然种的土地，还用甜滋滋的tomato回报阿水哥，同时保证做得安心事咯。你是那个方法啊？反正我敢让我的小孩在我的果树上面马上摘起来马上吃，消费者你其实就不用担心了。其实规个口湖乡20年来，大部分的农田没海水倒干唔会退，就系土地咸到无法度种东西。特别系喺沿海地区嘅新农村，经过嘅耕种唔同嘅韩国实体实体变化嘅苦难。三代田应该说早期阿公那时候他是可以耕种的农田。那现在因为我们这边是靠海边，所以盐化比较严重，所以后来呢，爸爸那代就想说，我们来挖鱼塭。那可是因为多次的海水倒灌或台风，积水不退啊，所以就一直泡水在这边。那现在就是我们环境学习的成农湿地。新农村经过嘅三代田嘅变化，千多年离开嘅，不过嘛有人盼得离开，嘛唔放弃，共同批定输送嘅土地，提定节气，顺定体力，共同好好嘅耕种出良善嘅粮食。我们的土地已经被大自然还有被人类摧残了一些时日，然后需要就是真的需要慢慢的修复啊，所以我们就不想要用农业。除咗要种成讨厌农民唔放弃嘅树田蓝田，口湖还有咧细下个嘅对都市归岛嘅家乡，爱寻回过去细细时节记忆当中嘅乐园。就很单纯的一个信念，我们就想回家，想回到自己的原生家庭、原生环境里面，没有太多的想法，就一群人想找到回家的路。因为农村没有就业机会，我们试图在农村里面创造所谓的就业机会。就因为送一批国土的养殖万年苗，虽然创了青岛的爱妃，但在短短10年的时间就炸裂了一片土地。阿正家庭要改变态度，要在安超的奶肉当中孕育出生机。大部分的鱼虾是杂食性，你这边不给它饵料吃的话，它就被迫生存，就去捡食这些东西，相对的里面的环境就会很干净。我们就用永续的观念，我们刚才看到就是一个野生的概念，鱼虾贝鸟共生的环境，就等于它是一个野生的环境。你越少人为方式去干扰它，土地就自然的永续了。因为你相对用一个友善的方式去对待它，它会相同产出好的东西在我们人体内。好好对待土地的想法，阿正唔单枪要求其他要做到，嘛透过各种的方式来传达认同土地做唔得分开的观念，伴对西方来的朋友，告诉佢非常的欢迎大家。前面的时间到家嘅家乡口湖行聊聊啊。刚刚我们看到是这个我们农博这个口湖副展场的一些土地跟人的故事哦。那刚刚我们县长也讲说，其实农博花了3年，有很多时间不只是在营造农博公园这个基地而已，周边的乡镇也花了很大的心力。我们刚刚看到的影片当中，不管是种番茄的、养虾子的、做有机的，那农民的平均年龄都很轻呢，跟台湾现在每个县就是台湾整体农民平均年龄超过60岁，看起来起码年轻20岁。
这些年轻农民的故事，或者说这些年轻农民回乡，在云林口湖很普遍吗？非常的普遍哈。真的我们现在这几年我们有办农民大学，那么比方说第一届的话它的平均年龄的话是45岁，那么到今天，在这一届来讲的话，平均年龄已经下降到40岁。哦，真的？对对对，平均年降到40岁。那年轻的这些飘鸟的话，他愿意回巢来哈，是基于对土地的情感，还有作为人的一个责任，就是说他可能爱去照顾爸爸妈妈，可能要照顾他的阿公阿嬷，还有一些小孩子，因为他从小的话是隔代教养，所以他对阿公阿嬷的话，他特别有情感。看他阿公阿嬷年纪大了，他就觉得说，应该要回来照顾阿公阿嬷。可是回来要做什么好呢？这听说有这个农民大学，还有这个移居云林事务所，好像你们有一些补助方面，在农博里面好像也做了一些介绍，这样子。对，我们这几年的话呢，比较推了有农机补助，还有温网式的补助，还有一些资材的补助。这个的话，补助的话多多少少的话会帮助农民，但是其实背后的蕴含的意义的话，就是我们鼓励的性质就相当的大哈。那我们刚刚听县长这样讲，就是说，其实我们很多的这个百大亮点，它最早的部分投入不是公部门的硬体工程的这种资源投入，反而是从人的心、人对土地、人对生活、人对产业的这些反思的能力开始做起。那其实我觉得是蛮特别的一种文化建设或人心的建设的方式，因为我们看到很多的这种地方的这种县市政府，对于一个活动最先投入就是硬体工程，这工程费先撒下去，这个马路先铺，这个水沟先盖。显然在我们讲这个云林是一个农业县市，经费也比较少，我们没有钱有没有钱做事方法，可是我们看到没有钱的做事方法开出来的花朵却是异常的灿烂美丽耶。因为这边是个农业县农业县相对的话，古马公这边比较穷了哈，穷县那穷县来讲老百姓的生存来讲的话，它是首先的话要顾好自己的肚子我们看到的话，口湖副展场的话有2个很好的案例，一个就是阿醉呀它的玫瑰番茄它的玫瑰番茄的话，它在经营的过程的话，它非常的辛苦。其实它在我们乡下里头的话，就成为一段很激励人心一个很好的故事所以农业农村那种底蕴的生活文化就是这样子培养起来的。那么比方说好虾囧南阿正的话，他去用一种非常的安全养虾的方法，真的很辛苦那就没有残留药物。他告诉我们记者说，他的饲料80%被那个水里面的什么鳖啦，这个海边飞的那个海鸟、候鸟吃光了，20%才被他的虾子吃掉。所以他是用安全养虾的方法对那他就不使用药物所以我们吃到阿正的好虾囧南的虾的话，那是非常的安全，所以你能够吃到来讲的话，是真的你要觉得你自己很幸福，因为产量不是很多。对，好，那我们刚刚讲的这一本这个云林农博的护照，里面超过100大的百大亮点。那县长要不要给我们推荐几个您觉得特别值得我们的这个乡亲朋友过年来参观农博时候1天真的不过瘾，2天3天还可以去哪些地方走走看看？如果我要推荐的话，比如说的话一个家庭来你3代的话那么你可以先到我们的西螺延平老街，那么你可以看到酱油的观光工厂。那么老一辈的人，因为他的一辈子的烹调一个都房的选都离不开酱油，所以可以去那边看看酱油。那到马基耶太平骂一下拜拜在延平老街走一走，看到老式的建筑，那么那边有年轻人喜欢喝的咖啡。对，那么还有呢台湾的比赛第1名的罗琴牛肉面你可以花个半天的时间在西螺走一走。那你可以下午的话，那么也可以到农博湿地那么也许的话，你又可以换另外一种游法。上午的话，先到农博湿地，那么下午的话，你可以到我们的口湖。口湖的话，你去看看生态去看看环境的地景你可以看见100多公顷100多公顷的湿地。非常非常的壮观也许的话你住的地方的话很少看到那么100多公顷的一个滞洪池，但是它现在的话已经有后天的湿地有树啦有木麻黄啦有那种海靠的一种那个风在吹真的是展现不太一样的。好，那我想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以后继续来看你应该农博了地方呢云林讲做台湾的农业速度有19人方农作的产品呢，加迄全台湾最多的，都在迄那10方呢，像等下广告以后继续来讨论，要不来了解。
阳中央村民台北节目现场哦，今日嘅村民台北镜头呢，带大家来到台湾嘅农业首都云林哦，来参加台湾体场哦，也云林县体拜嘅有那种对土地、对环境、对农业。对生态永续有反省能力嘅农业博览会啦哈。电话讲到呢，呢个是个强吹地位度哈，三字有一字系来自云林，呢个主用呢也有青岛系四股有一股系来自云林哈。到底云林那度那个东西呢，系全国大头名哈。我先来跟大家这个细数一下，我们的食用玉米、地瓜、花生。这短期蔬菜、胡萝卜、马铃薯、酸头、鳗鱼、文蛤，还有鹅鹅就有77万只哦。这10大类哦，就十全十美啊，就是占台湾这个总量的第1名啊。所以这个云林说是这个台湾农业首都，真的是当之无愧啊。那我想先请教一下我们的这个县长，就是说，其实您推出农业首都，应该有您的一个想法啊，那您为什么会想要用农业首都来营造云林呢？我们云林县有一半的人口的话，大概直接或间接就是从事农业那过去来讲，农民的话就是单打独斗，他们是个个体户所以这中间来讲的话，比方说农产品出来以后的话，会被剥削的，会被剥削的就相当的严重那这几年的话，我们就在推农业首都，在推农业首都的过程，其实也试图的话把农民的个体户的话，把他们组织起来。比讲的话，他来上我们的有机专修班，或上我们的农民大学的课程。那么这个课程的话，也试图的话，把农民的话，透过他们上课，那么有凝聚力，那么建立师徒制，也把他们组织起来。这个组织起来的话，有一个好的现象，就是品相多。那他们的来源的，就是说他们种植的那些也比较能够具有一些经济规模那让他们组织起来的话，他们就会形成的有一些可以去接受订单接受通路，那么建构某些品牌。一开始我们的品牌的话，就是用农业首都、安全农业做一个品牌，那么会有标章，对，会有标章给他们。对，那么这个标章完以后，我们又再进阶，又再成立绿标章又再成立金标章。其实这个金标章所以只是一步一步来的。对，所以拿到我们的金标章是很不容易的。那么绿标章我们通常就是界定在安全农业那这几年我们也补助农民很多的，比方说网室或者是温室其实这个过程就是在建构安全农业的一个观念，还有它的做法。是不是也借由这些设施农业，把这个云林有一些地方，它譬如说它已经受到人为或自然环境很大破坏的地方，借由设施农业来隔绝一些不好的这种生产环境？林田效应啦，林田效应旁边的田地的话，它是要喷农药。那我的田地，我家祖宗留给我的田地，就刚好又是在它的隔壁，你就逃避不了。那这个时候要怎么办呢？我们也曾经有见过一个其实到今年我们还陆续在施行就是大面积的大的一个农地的面积的话，我们用非化学的防治方法，就是用这一块的话，如果它有100公顷一定的距离里面的话，就掉了一个那个化学防治就用性惠洛蒙可以捕杀虫，可以让农民的话少喷1.5次的农药。所以是这样子慢慢营造起来。现在的话，云林县有8万公顷，我们8万公顷的农地在性惠洛蒙的这一块来讲的话，几乎都要做到90%了。好，所以大家可能会问讲，其實呢種園林風頭水面一種難用研發，也講那種又還有賣了6000哦，空氣污染當然從，咁真件種會出好嘅品質嘅強吹購置嘛，所以你先等等，新聞記者講頭去了解下，係唔係快難用再種出好嘅強吹呢？是迄一粒种人，唔希望我用来睇，你当然希望做得有好的水、好的奶油、好的日头。不过假使无法度的时间，我用干啥呢？希望走开！講到麥料，唔好上到麥嘅退縮綠輕工業污染，唔過唔啲啊睇麥料有啲興發沙期，生產的寶馬產量佔係全台灣的70%。上的菜韓國重工業量的沙，且矛盾的出現喺強烈的狀態，安樣的保障食品的安全咯。咱這是絕對安全的啊，因為咱這下面生菜每一年攏愛外銷日本啊，個新加坡、美國啊，這國家攏是
你这个检验的部分吼，拢是上严格的啦，真全国上出名的美生菜就对了。台湾美生菜赞。吃安全前园林是园林县政府为了行销在地的农业所喊出来的口号。不过也但像是口号，也是农民大家都得有信心，都得做得到的理想咯。农民韩国业者要用的对生产、制作、行销一层一层为消费者来把关咯。店里标榜就是用在地洛农区的鲜奶下去制作。因为现在食安问题真的也是蛮严重的。我们虽然只是做食品的加工，不过我们会站在消费者的角度去严格把关这些食材，因为我们云林的农产品绝对要让大家吃得很安心。咱台湾有的饲料吼上天然，消费者选择吃咱台湾牛肉吼上较安全，吃安全吹风林就对啊。我们农民每天做的都是从泥巴到嘴巴。所以人跟土地跟作物是结合在一起的，如果我们把土地照顾好了，把土壤照顾好了，作物就很健康，相对我们吃的人也会很健康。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安全吹风林，赞！要求无论是其他第一线从事农业生产，也是做食品的业者，简单像单纯的想要生产好的东西给大家。遇到亚白的食品风暴，今年唔单像冇帮佢打棒，电都卖到很好。因为今年的东西本大家吃到轻安心。自从食安出现了之后呢，我觉得我们的销售量逐日剧增了哈。我们推了产销率推了10年，倒不如一次食安的风暴让我们的那个销售量增加好几倍，而且呢卖东西也不用业务员了。虽然有安好的食材，按多农民挂保证。唔过super百美可能ไม่滿，但我現在就比漳州的100買錢呢。歡迎你來雲林農業博覽會的農博本鋪，這裡有雲林精品、避暑良品的好食材。这个苏县长看到我们的云林是农业县份那他推出这种农业首都的口号，其实不只是口号，真落实在做，而且也推出这个吃安全找云林这样的一个。那当然就是说，其实我们刚刚看到这里面，麦寮的美生菜可以卖到日本去，麦寮的这个二氧化碳排放这么样的严重啊！其实我们都知道，日本人是非常非常的龟毛的，检索这个工序是非常非常多。那其实不光是这麦寮的美生菜哈，在这一本这个杂志里面也讲说，其实在目前的这个食品安全问题，全球皆然。新兴国家要吃得饱，但是开发国家要吃得好。日本在我们的东市的这个胡萝卜也进口了上百货柜，在台湾就要检查363项，去到日本边境要每一个货柜逐一检查400项，所以将近800多项检查都能够通过。好像真的是吃安全可以找云林哈。日本人的时候呢，跟咱去做其实他们非常的谨慎他们日本的话，因为冬季的话下大雪他们的土地长不出作物，所以他就来辅导我们这边种他们的需求的，比如讲美生菜啦，或者是红萝卜。所以麦寮美生菜的技术辅导是来自于日本。日本对，一开始的话是日本过来辅导我们。那日本人怎么会对麦寮那个二氧化碳排放这么严重的地方感觉是放心的呢？因为麦寮我们这边是东北季风的话，一年的话大概会长达了半年。所以当把贵用风底的吹来共同党，其实它顺便的话也把虫的话也吹走了，所以呢会变成是一个经过一个比较有风，但是它基本上也是一个安全的一个生产基地。所以我们讲农业要适地适种，虽然说这块麦寮这块地方也许这二氧化碳排放量蛮多，这工业污染蛮严重。可是，东北季风吹来的时候，其实它原本这宿地本身就是很美好，还是可以种出很棒的作物出来。对对对，所以像美生菜的话，外销到东南亚或外销到欧洲去了，我们的订单已经接不完了。还有红萝卜的话，可以外销到日本，真的是非常非常的不简单了。对啊，我们刚刚讲这加总起来700多项，将近800项的检验，是。对，所以我们现在的话，到我们的农作物的话呢，到日本去的话是直接就通关了，因为它在现地的话也有做检验。现地检验完了以后，那么到日本去的海关的话，就直接就通关了。那我们也看到影片当中，很多受访农民真的都很年轻哦。那这些年轻农民，他们的经验或技术，或者说他们跟这种跟土地相处有很有智慧老农民之间，他们的经验是怎么样互相交流或传承？这个部分其实我觉得其实也很值得其他这农民年纪都已经相当
高龄化了其他的县市来学习的？大概分2个层次哈，可以来看这个问题哈。比如讲到年轻的族群的话，像美生菜的或者是红萝卜，他们走外销导向。那走外销导向的话，年轻的一代他变成是什么？变成是他就是像一个农企业在经营他们的农产品，像农企业一样来经营。像农企业公司在经营哈。他们原本可能是学国贸的啦，学什么资讯管理的啊，他们就知道说怎样去对外了跟通往国际的路要具备哪些的这种条件去打前锋。对，比方说国外的海关国外的检验，还有检疫系统，还有贸易，还有你必须要懂得报价，还有怎么样开信用状，这个是年轻一代他可以承接起来的工作。所以那么老一代的话是种田，是种植的经验。那么年轻一代的话，在贸易上就可以协助老一代，所以这2代之间的话，会建构一个农企业的管理。建立一个农企业管理。那其实那年轻的除了说这种前端这种去跟国外贸易这个通路的打通之外，他们是不是也要回头来学习对种植的技术和知识呢？那另外一种现象比如讲说年轻的飘鸟回巢那他可能他的经济规模没有办法那么大，对，他会着重在国内需求他可能就是比如讲的话会走有机。或者是有机转型的农业，而且建构自己的品牌。对，那我们看到我们的农民大学会有有机专修班的学员，他们会建构这种师徒制。那我还亲自去颁授，他是一个教授级的。那如果学员的话，他比较资浅。那么资深的农民呢，他是一个教授级的话，那么之前的话就要拜资深的农民是师傅。建构师徒制。那么师傅的人呢，也愿意把他的所知跟所学的话传授给之前的学员。也就是说，老师去带老师除了在学校在学堂里头传授一些农业的常识跟知识以外，但是在现地的田地里面，就变成要有另外一种农民扮演老师的角色。那我们也知道说，其实在这个农博里面有所谓的农博本铺，有这个有这个金伴手礼了那这些伴手礼是怎么样甄选出来的？它必须要经过什么样的这种评选过程？听说你们连人都要评选，不只是评选这个产品而已我们每年都会办那个伴手礼的比赛因为我们发现说，在商业社会里面，消费者的话接触到农产品，除了说你要有安全的认证的标章以外，其实包装也蛮重要。那我们就编了一笔预算，就是每年的话，我们都会补助农企业，或者补助说农民团体，或是个人的你去做一些包装上的一些改造那也会请学校老师来协助他们。那每一年的话，他们经过改造以后，他们会来参加比赛。那参加比赛的话，除了农民的话，它的源头、它的生产的源头、它的食物的来源，还有包括它的加工的过程，还有它的包裝的外形的，能不能让消费者接受？它必须层层的关卡，还有层层的关卡里面都还必须打分数，到最后来的话，就变成一个好的一个产品。那每年的话，这样子逐年的话，形成了一些好的作品。这个好的作品呢，它变成一个商业了。商业集结起来的话，我现在可以整团输出了。也就是整团，县政府可以整团输出了。对，我可以整团的输出了，就带到新加坡的国家，或整团输出了就可以带到东京，整团输出了就可以带到上海。去贩售这个贩售来讲，包装的那种2级加工的我们一些农作物的产品的话，就是琳琅满目就是你有肉干的，那么你有酱油的你有腌制的，那么你可能也有饼干类的，那么你有些甜点类的。在云林县的话，琳琅满目的什么我们都有。所以等于说这个小农比较做不到的这种，比如说海外的市场资讯的收集啦，或者是说这种比较大笔的验证费用由县府来负担。那至于农企业可以这个负担部分，就让农企业自己去这个透过股东或者是经营者之间互相去这个谋合那所以这个看得出来说，县府真的是对农业这一块真的是蛮用心的那我也想请这个县长我想考县长，知不知道这个故事2013年10大伴手礼有一个青春玉米的柑仔米，听说这个许仁硕这少年I am farmer 也是我们农博代言人，他是成大建筑系毕业这盖房子跟种柑仔米、种玉米应该也有很大落差，可以讲一下他的故事吗？这个阿硕跟阿绿阿硕的话，他是成大建筑系，那么他太太其实也是建筑系的。真的。对，那么他太太是念那个淡江大学，那么他本身是念成大。那他们2个结了婚以后的话，就觉得想要回自己的家乡来。
那么过一般人的话没有去想象，都不会去想到的一些农民生活。我们也因为从阿硕他们这一对年轻夫妻的身上感受到不太一样。比如讲的话，他每天的话就会带着他太太，还有带着他的小孩，就到田间里头去去走动去做田间的管理。那么夫妻的话，一家3口，那么在田地里头这样子过他们的家庭的生活，还有过他们的他们的产业活动，这个是一般人的话没有办法去想象的一种家庭的另外一种面貌还有的话，他们就是这样子，因为第一个小孩出生了，那么再有第2个小孩出生，你就可以想象说，一对年轻夫妇都是大学毕业，而且都是高学历，那么又念了很好的科系，是建筑系的学生。那么回到自己的故乡来了以后，就生了第1个小孩。台湾豪宅市场，对不对？建筑系学生工作机会多好，多好。那么他太太怀孕了一个大肚子，那怀大肚子的时候，坐在田间的小埂旁边有一个小男孩，那么还有他的先生，那种一家原来是3口，现在变成4口那种家族的那种满足的那种笑容就真的在这么一对年轻的夫妻里有展现出来那他们因为是高学历是个知识分子，所以他们在接触农业的这一方面来讲，用他们的经验，用他们的所学的那种态度的话，去接触到农业，很快他就上手了。对，所以这条从泥巴到嘴巴，从农水路到这网路这样的一条路，其实看得出很多我们云林的年轻农民其实都在走这么样一条路，那县政府就在背后推一把。年轻农民的话回到自己的故乡，一定要善于运用政府的资源因为我们除了有农民大学，有有机专修班，还有因为检验是农民的话要克服的一大问题比如讲的话，过去他们检验可能要送到很远的地方去，那还有比较检验的一笔费用的话，就可能要上万还有包括几万块都需要的那这个费用来讲，我们县政府都有补助他们我们大概1年的话编了有5000万光是检验光是补助农民检验的这笔费用的话，我们就编组了这个5000万，要去补助农民，在农林渔牧4个板块你都可以来申请。比如说你是畜牧业的，或是你是养殖业的，或是你是在农作物田间生产的你都可以来申请政府的补助，还有资财的补助还有温网式所以我基本上我是觉得，我如果可以想得到的可以补助的项目的话，我就尽量满足这个产业让农民的话他可以走得比较轻松那走得比较便捷也让他们可以感受到他们在这条路的话并不孤单，其实政府永远是他们最有力的后盾好，那县长，我在这个2013的10大伴手里面看到一个这来自云林诏安客家乡亲这个伦贝的鲜奶酥其实我们知道在云林的这个伦贝、2伦还有所谓的大西螺地区，有一群很特殊的客家乡亲，他们讲的是来自于福建漳州诏安腔的客家话其实在我们的农博这个我们讲这个护照里面，或者说在10大伴手里面其实都有提到我们诏安的客家文化我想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我们在100大亮点里面所谓的诏安客家文化馆还有很特殊的生活学法這種嘅文化呢，也其實係物嘅想聽聽新聞記者講頭去了解一下。過年有乜嘅好搞嘅呢？喺雲林這文化嘅客家中呢，有一種好搞嘅喊做地馬平安，唔是彈過嘛？來，我哋叫下來看見呢，很用嘅搞嘅。旁邊的看都不能講啊！地馬平安，地馬平安。是較早我因着農業嘅時代佢因為干那市場動態，土界家家戶戶攏是求咧錢嘛錢嘛咧求錢後，地馬只同收費好快。錢嘛咧求錢後你到上海咧求錢嘛求，是無那種我感覺是無來源，是方面嚟講咧錢嘛變行起望行望求錢嘛求貓就錯啦。唔過正經我講到早期嘅農業社會過年過節最受歡迎嘅節目，就一定係可能做不太起嘅。是是非非好日嚟，煩煩惱惱幾時歇，悶悶怕怕這條路，樣子慢慢前前唔經受呢。大家好，我就是五條金英，祝福大家馬年行大運，賺大錢，努力。廖老師，以前過年的時節，係咪有千多年都冇來搶不退去表演啊？哦，有哦，
进度哦，佫上惨惨。过年做伊哦，有一点好处，就风暴，因为暴风暴。啊，即班仔若做做真大胖吼，或者变去，变去甲枪支吼，佮甲风暴拢袂容易去做塔咧，佮结一支风，入摆做了半截死啊，落迄个鱼芳正经拢会变样样咧，哦，变样硬就个风暴甲支风有些。如果我有好年度，才会有好戏好看。我有安天的想法，就靠一生的好妇女，才做得保护家人，安家的福。大家恭喜新年快乐，合家平安。过年找天板，年年千塔，都有款的土匪的收到，拢无咧上家上里，因此上讲没办法，毋知上个么各个招安，各强师傅个教武术，比如你对吼，一家人联防子孙嘛古人你对忠亲平安，就是抵抗这个土匪。有人武术的保护，本周人先民做得喺元年天气安家立业，日下舞台戏、武术韩国开口时，做得讲係元年周人的三寶，為了傳承周人客家文化。喺元年輪背鄉嘅周人客家文化館已經係去年落成嘅。為了客家天生台馬為建築，向下為保留周人客家文化打拼。台湾样片都看到嗰種周文客家文化館係花了6年7000萬來打造的一個這個客家文化館。這個客家文化館，這個縣府是怎麼樣跟這個客委會來做配合的？想要展現又是什麼？兆安文化館它是一個很特殊的目前來講的話也比較少有的兆安的文化。那我們希望它可以繼續保存下去，可以讓下一代的人知道說兆安文化其實是很不簡單那兆安文化的話，因為它很考究他們的圓樓的建築，所以你到兆安文化館去看的話，除了看它的軟體，還必須你就必須要很有心的話去看它的圓樓，因為這種兆安客它為什麼會那麼講究圓樓，其實是因為宗主的力量，必須靠宗主的力量保護自己的家園。那麼它圓樓的話也有圓滿的意思，大家共同去照顧我們的莊里再來的話等於講兆安客來講它的開口詩，還有賽德奇卡梅布順其實那個都有它的故事，都有它的來源。所以當你去進一步的去了解自己的語言的你的母語的文化，還有它的背後所代表的意涵的話，你會感覺真的會感覺會很開心的，是很開心的一件事情那兆安客的話，它的中式的因為宗親的這個力量很強，所以你也可以去看看他們的宗廟，好像西螺的話有一家100年的崇漢堂。那個張廖氏的那個宗族的祖先的牌位都在那邊。張廖家族對，從台中這個部分，然後北屯、西屯區一直到我們這個整個雲嘉南地區開墾，張廖家族這兆安的客家鄉親真的是在過去出力非常多。對，那麼兆安文化館未來來講的話，它會走向如何保存兆安的文化那裡面也會有伴手禮那也會有一些文化的源頭的歷史的淵源都會在裡面。所以小孩子只要走進去的話，再出來的話，他就會了解。還有一股的話，語言的族群，它就是兆安客。這兆安客的話，它的祖先的源頭從哪邊來？我們語言的美麗又在哪裡來？還有文化的底蘊像有一些宗教的儀式，學習武術啦，為什麼會有這個布袋戲會跟開口是整個結合在一起，都可以做非常完整的了解。對。好，那我想最後想請教我們的縣長，就說，今天我們花了很多時間來介紹所謂的農業博覽會，也告訴我們鄉親說，其實過年期間可以來到雲林從這個農業博覽會裡面看到我們對整個環境、對產業、對土地的反思和檢討，也提出願景。那最後你們有什麼要補充的嗎？博覽會它是具有環境議題的，還有生態教育那整個雲林縣的話，就像一個博物館一樣，那你一定要用心的去了解它如果你用心去了解它的話，你走遍了我們的百大亮點，你就會知道說台灣原來有這麼樣一塊地方，那這塊地方的話，它還保有農村的樣態。那麼這個農村的樣態，不管是在文化面在產業面還有在宗教面來講的話，都會展現我們在地的力量，我們在地的一些氣味。那麼請各位的話，一定要來走一走。
好，感谢您嘅苏院长按诚心嘅邀请，大家来到你云林嘅农业博览会，同时也做来你轮播议论啊，视落睇视落天气了解你嘅所谓这按客家文化体系到哪位哈。我想以上係今日村民台飛，感謝您嘅收看，也請下禮拜持續收聽村民台飛，希望大家安住世再飛。